Hello， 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脑补君，欢迎收看本期精彩节目。地球是宇宙中唯一一颗有生命迹象存在的星球，也是宇宙中最特殊的星球。它为人类创造了丰富的水资源，还有适宜的生存环境。如果不是地球人类带来这么好的生存条件，或许人类也就不会出现。所以我们常常将它称之为地球母亲，不仅仅是因为它的环境，还有它从诞生以来到目前为止已经有了46亿年，在这些年间，它从没有一刻停止工作，也就是不停地在转动。也就是因为它不停转动，我们才能感受到昼夜更替和一年四季的变化。我们逐渐适应地球上的环境，而地球上不仅仅有人类，还有各类生物。我们共同生存在地球上已经有了悠久的历史。然而，有人提出这样一个问题：如果地球瞬间停止转动10秒，对人类和地球上的生物会有什么影响？相信很多人都清楚，地球是分公转和自转的。当我们从北极往下看时，地球是逆时针旋转的。地球的公转就是围着太阳系的中心太阳做匀速运动，所以我们就可以体会到一年四季的变化。而自转也就是地球自身做匀速运动，也就是昼夜更替。地球自转一圈就相当于一天一夜。有很多人认为地球停止转动十秒对于人类来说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因为他们认为十秒钟并不足以谈及，因为十秒钟非常短。可事实真的是这样吗？对于这个问题，有科学家表示，虽然说只有十秒，但是也同样会造成非常严重的后果。而这短短的十秒时间内，甚至会给人类带来致命的伤害。那么当地球突然停止转动，时间长达十秒，会发生什么呢？首先，地球停止转动一秒，虽然是看似很小的一件事，这一秒甚至我们人都没有什么感觉，但是在自然宇宙中，这却是一件非常大的事情。地球上有成千上万、几十亿的人类生活，这一秒改变的也许就是我们人类的命运。地球的转动是我们生活工作最重要的依据，是我们人类时间计算的根本所依。这一秒对于地球来说不是什么事儿，对地球上的生命体来讲就是极大的事项。地球的转动使得地球上所有物体都已经形成了一种跟随地球运动的惯性。这种惯性的制造者地球一旦停止运动，那么它上面的所有物体运动都会受到影响。全世界范围内的车祸、不可预测的海啸、房屋的震动倒塌都是可能发生的事儿。地球上一直有一种强大的气流运动，一旦这种气流不受运转的地球的影响，那么这些气流横冲直撞，与高大建筑与山体的强烈冲击将会造成很大的损伤。这种破坏性是人类无法控制和估量的，而以现在的技术和经济水平，要恢复原油的建设也是极其困难，需要花费很长时间。这与流浪地球中建筑的冰封不同，这个不会再恢复，只会被毁灭。地球不再转动，海平面也会受到影响。一方面是冰层断裂融化造成海平面的上升，进而造成陆地的被淹没。一方面，月球作为地球的一个卫星也会受到影响。地月引力形成了很多地球上自然现象的稳定，一旦这种稳定体系被打破，海平面也会非常不稳定。这种小小的波动造成的也许就是不可估量的大灾难。依据物理学常识可知，任何物体的运动都具有惯性。当地球愕然停下来的时候，气团会因为惯性而继续运动，以每小时1670公里的速度继续前行。这会形成地球上简直一切的物体，包括人类，都会在气团的带动下在瞬间被高速发射出去。举个例子来说，一些体积很小很轻薄的东西会到处飞，并且地球上的人也会以每秒500米的速度飞出去。
都会受到不可抗拒的惯性影响，而且空气也会因为受到挤压而产生强大的风，地球上几乎所有的建筑物都会被飓风摧毁，冲到各处，整个世界瞬间一片狼藉。数据剖析与试验研讨标明，此状况下，人类宛如一颗口径为 22.8 厘米左右的子弹，在瞬间迸发。当人类与某些物体发生碰击时，碰击发作的威力不亚于核弹爆破时发作的威力，地球也会在这一秒钟乃至后续的好几个小时中都继续着烟雾弥漫的情况。不只是气团会遭到地球停转的影响，海洋亦是如此。日常地球在规则性滚动时，海水也随之规则性的高涨和失落，海水会因地球停转了一秒，此前一切的运动规则都会被打破，某些区域会呈现被海水吞没的状况，地球上的洋流也会被重新分布。或许你不知道，地球中只滚动一秒，也会给地球南北极的事物带来重大影响，南北极区域物体的运动状况都会因而改动。南北极将刮起强烈的飓风，仅是飓风与地上发作的之间巨大冲突，就会形成路面起火的状况。在熊熊大火之中，南北极的冰层都面临着被焦融的风险。一旦冰层大面积消融，便会使得全球海平面上升。关于一些海平面较低的国家而言，又是一场深重的灾难。论事物，总要剖析其实质。地球终止滚动一秒的实质，就是地球的规则性运动遭到了损坏和改动。地球规则性运动的改动，也会使得地球周围的磁场呈现紊乱，乃至消失的状况。磁场异常会直接导致人类被露出世界中各种射线以及各种电离辐射环境中，给人体带来致命性的糟蹋，这是谁都不想看到的结果。提出这个疑问的原因，或许是因为看不下去人类对地球无止境的剥削与破坏，地球早已经千疮百孔。最后一说，地球停转一秒，不只会给地球内部形成影响，也会对环绕着地球滚动的月球发作影响。作为地球的卫星，月球会因地球运动的额然改动，其本身本来的规则性运行也会遭到改动。月球的运动规则被改动，会给月球内部带来极大影响。咱们也知道，月球在许多方面都会对地球发作必定的影响和效果，月球内部状况的改变很可能也会反效果于地球。综上所述，一秒虽短，可是会因这一秒而改动的工作非常太多太多，乃至某些物种会因为这一秒而消亡。所以说，关于地球而言，哪怕终止滚动一秒，也会发作许多非常严峻的工作。地球停止转动后，不仅仅人类会受到伤害，脱离原来的正轨，甚至还会引发月球和地球两个星体之间的碰撞，极有可能造成两败俱伤的后果，最后谁都永远消失了。科学家的大胆猜测，别说地球停止转动十秒了，停止一秒都不可能，因为它会造成比我们想象中更恐怖的危害，有可能造成世界末日。虽然说这个问题仅是一个假设，但是不禁让人类反思，对地球应该实施大强度的保护措施，让更多的人知道地球对人类的重要性。毕竟这是我们人类赖以生存的地方，保护地球人人有责，大家都不想看到这类灾害的发生。对此你怎么看？那么小伙伴们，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看完之后有什么想法吗？欢迎到视频下方留言哦。